如果大自然能说话，我已经存在45亿年了。河流是我的泪水，高山是我的臂膀，平原是我的胸膛，湖泊是我的双眼。你们可以称呼我为大地，也可以称呼我为大自然。万物万类，还有一切生命，包括你们人类，都依偎在我的怀里。一开始，一切是那么的幸福快乐，和谐共存，互相衬托。但是，身为万物之灵的你们，也就是我希望能够照顾我、保护我的人类，你们开始变了，不仅贪得无厌，还想占有我。由于你们是万物之中最有本事的，你们开始把弱者踩在脚下，没办法说话的弱者，失去了生命的尊严，被糟蹋，被凌虐，被剥皮，甚至失去了生命。一切只因为你们要满足自己的欲望。我身体的大部分都被过度开发、被损害。当你们把一切归为己有之后，开始忽略我，不断掠夺我的原油、天然气、黄金、宝石等等资源。大自然乐园是我为你们与万物万类生存而创造的地方，而今被滥垦、滥伐、侵占，建筑成高楼及各种工厂。你们为了自己的利益，为了金钱财富、身份地位、生活享受，把森林、树木、河流、海洋、空气恣意的破坏，却不知道我所免费给予你们的，是用任何东西都买不到也换不到的。人类残酷的手段已经彻底地伤害我的身体。也许你们还没意识到，如果我的身体继续衰弱，将会迎来毁灭你们自己的旷世灾难。洪水、土石流、地震、火山爆发、海啸，还有可怕的传染病，都是你们自己造成的。你们为了想独自占有，想领先别人，开始了无止境的竞争，互相争斗，互相伤害，造成了人与人之间的隔阂与高墙。
你们人类内心的贪欲，使你们忘了曾经共有的和谐与平静。如今到处是战争的阴影，你们的历史变成一部竞争的历史，相争相斗，相残相害，如此悲哀。你们知道吗？我已经慢慢地变老了，也已经遍体鳞伤。人为万物之灵，应该是最有文明、最有智慧的。如果你们再不知悔改，那我将会快速衰败。你们人类不知道，我是唯一能让你们依靠与生存的地方。如果继续破坏我、伤害我、忽略我，你们将会把自己陷入灭亡。人类啊，你们有在听我说吗？我对万物万类，包括对你们人类的大爱，是平等、公平、平衡的。我给予你们同样的空气，同一个太阳，同一个月亮，还有平等不二的生命尊严。不要再互相残杀了，停止战争，活得像一家人吧，回到最初的和谐共存。没有大自然，没有万物万类，你们是没有办法生存的。虽然飞潜动植没办法用你们的语言表达他们遭受的痛苦，然而他们是我的一部分，也是你们的一部分。尊重他们的生命，并且也热爱他们的生命，就像你们热爱自己的生命一样。不要再互相伤害，互相毁灭。照顾我，保护已慢慢变老的我，让我能长存来养育你们。也只有这样，你们的生存才有保障。我虽然不曾用人类的语言直接对你们说话，但是身为万物之灵、最有生命尊严的人类啊，你们应该对万物万类发出爱心和同理心。不要太高估自己的地位，随性就残害、蹂躏他人的生命。这种错误不文明的观念与行径，是对你们自己生命尊严的极度糟蹋。你们人类是我的代言者啊，是我指望能保护并能照顾我的平衡。找回你们的良心吧，热爱大自然，热爱万物万类，
就是在热爱你们自己的生命啊！人类啊，你们在听我说话吗？